喉咙痛、咳嗽、痰多、咳不出，千万别一上来就吃消炎药。很多人吹完空调、熬完夜，喉咙干的像冒火，痰粘在肠子里，哭到半夜睡不着，自己乱吃了抗生素，结果越吃越糟。这种情况大多数都不是细菌感染，乱服抗生素不仅压不住症状，还会让身体产生耐药性，真要感染了，药可能就不管用了。如果你经常喉咙痛、咳嗽、痰多、肠子干痒、口干、口苦、吃多半是痰热内郁，可以在医生指导下用鼹鼠合剂，医院20多年的经典老方，它具有清咽利喉、止咳化痰的作用，适用于咽喉肿痛、咳嗽、痰多、急性甚至慢性咽炎、扁桃体炎等症状。平时也可以喝一些薄荷乳液茶，薄荷3克，单竹叶5克，加开水泡10分钟。你记住了吗？